然后我最近有一个投稿，他讲的比较害怕，所以说他说的不是特别清楚。他是在一个山城附近的这么一个县城住，就是说他们四周有很多的山，跟咱们差不多大。小伙子自己一个人住。有一天晚上，他在那玩游戏呢，玩，他跟他们同城市的这个小伙伴一块连麦这么玩，然后所有人都听见一声巨响，就是在耳机里边都咣这么一声，然后就说我操，怎么了？然后就爬窗往外看，什么事儿都没有，然后也听见楼里边有人开门出来，说都听见了啊，说这是他妈怎么了？但是呢，他急着玩游戏，他也就没放在心上，没往心上去。玩了大概2个钟头，到了2点半夜里，2点半左右下线，他准备睡觉。他的那个卧室是开着灯的，那会儿他就准备关灯拉帘上床嘛，对吧？完了他还没关灯，他走到帘旁边的时候，他发现帘有一个缝儿，其实就是他之前没拉好。他就瞟了一眼这个窗户，他能看见有一个灯泡啊，在窗户上反射。然后他就说：“哎呦我操，这哪来的这么一灯泡啊？就是因为我这是一高楼嘛，两边也没有别的楼，而且我们家这灯也不长这样，从这儿是反不出去的。哪儿从这儿反过这么一个来？他就把灯关上了，说我看更清楚一点，对吧？把室内的灯关上，让光源更集中一点。关上了，再走到那个窗帘缝儿那儿的时候，再仔细这么看一眼，你能体会到人第一秒看东西没看清楚，然后在第2秒就看清楚了，但是你不敢相信的时候的那种感觉吗？就是你，哎呦我操，这好像是那什么，这好像是那什么啊！但是你又没有说一下吓跑，就是你一下就僵住了，就不敢动。对。他说那他妈根本不是一灯泡，他当时看见的是一个人戴一个头盔，戴一个安全施工的帽，那头盔上面那灯头灯。就跟那个探灯似的，这人脸上全是血，还有沙子、石头子儿什么的，就这么贴着这么玻璃上，往里看呢。他也不是他就是贴在这儿了，他已经没有掩饰，就是一个死的，就这么扒在玻璃上。他第一秒以为是灯泡，然后他掘出来了之后，他就已经不敢动了，就已经有点吓定住了。安全施工帽上那个灯泡，然后他就有点我操吓懵了，就赶紧又把灯给开，再把帘给拉上，说我操，我别在这屋待着了，然后到客厅抽了根烟什么的，鼓足勇气再回来，再一拉帘一看，没东西，什么都没有了，也没有血什么的，也没有血，玻璃上什么都没有。就按道理来说，其实那应该是有石子儿和沙子的沙子什么的。对。后来第2天报纸和当地的新闻是怎么着？他们那儿开山炸，夜里不小心炸的。根本不是要夜里炸，因为大家都睡觉呢，谁会夜里炸的？就不小心炸的，有几位工人就是遇难，但是这是第2天才知道新闻。那是挺吓人的。但是呢，他当时跟他的朋友讲的就是说，崩我们家玻璃上来了。第一个反应还以为是尸体呢，但是按说也不是，你要是真崩上了，会留下痕迹的。其实，而且也崩不了那么远呀。他离山再近，不是他最那什么的是，他不能整着蹦出来。对，因为这也是得碎了，其实肯定不能说一整个脑袋留的那么好。